哎呀，我就想进城加个油而已啊，至于这么大的阵仗吗？我在这里开车已经溜了他们几圈了，油箱都快被溜空了，而且我还不能靠近，更不能下车，因为这里有自爆兵啊。哎，你瞅瞅，爆了一个，这一下就把我解决了一大部分，剩下的这些就非常好办了。总算清理干净了，可以薅一波物资了。我先尝一尝这个油正不正宗。致使我的拖拉机没油的罪魁祸首就是这玩意儿，一头驴。这不还是因为我的枪没子弹了吗？我想近距离撸它，但是因为胖爷太胖了，根本就追不上它，这才逼得我开着拖拉机追了它几条街，到现在的还没搞定它。来，暴毙了！胖爷这次进城的主要目的就是来找吃的。我要囤积大量的食物，听清楚哦，是大量的食物。你看看，这一头驴就给了我们这么多的肉，但是这还是不够。我再把我这段时间搜刮来的物资拿去商店全部变卖，都换成食物。喝的就用牛奶，吃的就是香蕉跟苹果。那么问题来了，胖爷这次为什么需要这么多的食物啊？因为胖爷要开始减肥了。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发现，胖爷最近瘦了，跟之前对比一下，明显这身材就瘦了一圈。我清晰的记得胖爷之前的体脂含量是 40% 多，现在已经降到了 33%。 那既然能瘦下来，就让他瘦得更完美一些，所以我给胖爷制定了一套极其严格且苛刻的健身饮食计划。首先就是让胖爷每天进行各种有氧运动，每小时的卡路里消耗必须要达到1000以上，这是基本目标，然后再搭配减脂餐，渴了的话就喝牛奶，保证每天基础蛋白质的摄入，饿了的话就吃水果。苹果不仅增加饱腹感，而且还可以补充维生素，香蕉就提供碳水的来源，而且还可以促进肠道的蠕动，这样我每天吃进去的东西就可以以最快的速度消化出来，防止脂肪的囤积。讲白了就是不能让胖爷吃得太多，也不能吃得太少，饿不死就行。但是经过我的数据测试，这些基础的有氧运动并不能达到我的理想目标，我身体的各项指数每天仅以颗粒般的增长，主要还是因为我的装备重量不够。为了加大锻炼的强度，我把背包全部装满了砖头，然后手里再拎上一个，这样我的装备重量就差不多达到300斤。简单的理解就是负重训练，加快身体热量的消耗，这就跟健身房那些撸铁猛男一个道理。现在一切准备就绪，我就以这个大小为训练场地，开干吧。终于，在我日复一日长达半个月的魔鬼式训练下，胖爷他总算不再是一个胖子了。下面有请真正的猛男登场。啊，你看看这一身的腱子肉，看这背阔肌，这简直就是一头移动的艺术品啊，馋得我口水都要流出来，这才是猛男该有的样子嘛。而且我现在的身体素质都发生了极大的变化，奔跑速度跟跳跃能力都大幅度的提升了。我再给你们看看我现在到底有多猛，这里刚好有丧尸，我也没有带武器，我就给你们表演一下猛男是如何赤手空拳的收拾丧尸。嘿，两只不慌，毕竟已经不是以前的胖爷了，我现在更扛揍了。看看丧尸挠了我这么多下，跟挠痒痒一样，根本就不痛不痒。哈哈，哥，我错了错了，我就不应该这么狂的，我收回我刚刚说的话，啥也不是。